我平时工作非常的忙啊，而且经常都在出差，所以很少时间能够陪家里人。可是这段时期呢，是一个非常时期，我基本上都在北京，而且工作也没有什么工作了，所以我就想利用这段时间好好的陪一下儿子，还有媳妇儿。那比如说今天，我就特意选择了这台问界的 M5，我要带他们一起去来一场非常高品质的露营。小易，主驾你好，导航去北京越野小镇，没问题，已为你规划前往北京越野小镇的路线。待会儿咱们去到的那个地方可以钓鱼，你能钓到鱼吗？能。真的假的？你钓过鱼吗？我想试一下。咱们待会儿露这营，我跟你说，你看现在外边热，对不对？咱们的帐篷里有空调，你信不信？我还没有住过有空调的帐篷。因为咱们有电，咱们这个车可以反向输出，反正在野外露营，你只要有了电，那就有了极其好的生活的质量。小易，播放一首老八秘制小汉堡。小易，把副驾的空调调到最大。你干嘛吹我？下来。小易，我在。放一首《彩虹》。你看，我说我怎么那么热呢？他说把副驾的空调开到最大。小易，副驾空调开到22度。这台车开着啊，首先就是一坐进车内，这小小的豪华范儿拿捏的还挺到位的，皮质啊、缝线呀、木质的内饰板啊，这些都应有尽有，而且配置也相当的高，包括很多智能化的配置，像车机系统用到的也是华为的鸿蒙系统，用起来的这个流畅度，还有跟我们手机里 APP 的这种账号的关联度，也都做得非常的 OK， 特别易用，包括语音识别啊等等，这些一切都是没有瑕疵。这台车呢，它是一个增程式的电动车，它所装的这个增程器呢，是一个 1.5T 4缸的涡轮增压的一个增程器。那么行驶起来还有开起来的这种感觉呢，其实就跟电动车非常的相似，很安静 ，NV 式标定做的特别的到位。然后底盘呢，它的这个设定也是偏舒适的，所以整个这个驾驶的过程是非常惬意而且舒服的。而且它跟电动车还有一个很本质的区别，就是这台车它是没有里程焦虑的。那么像这台车如果是满油满电的状态下，它的 CLTC 的续航里程呢是可以做到1200公里以上的受了啊！而且即使是在纯电的这个状态下，我就不用油，我不用增程器，就用纯电模式，它的这个续航里程呢也是能够达到150公里以上。那么在我的使用场景里，基本上我就不用加油了，这你受了吗？总之开着，小小惬意。写车到了，待会儿啊，你就负责烤吃的啊。你烤我吃吗？咱们今天玩的可能会有一点奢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有电。这接过去，还有空调。这是干嘛的？空调的散热管。空调已经开始工作了，然后咱们还得把这个散热管接好啊，热风就从这儿出来了。然后把桌子架起来，待会儿咱们在外边烤吧，省得把这个油烟都弄在里边，你就很难受了。用不用这么怕晒呀？
好吃吗？给我来一块。家与工作之间不能简单的画一个大于号或者小于号，因为在家庭中3分是爱，7分是责任。当你在外面漂泊的时间长了，一辆车可以为你挡风遮雨，一个家可以让你幸福温暖。能让家庭幸福的人一定是成功的。我觉得我是世界上最成功和最快乐的人，因为我有一个幸福的家。